一个大肘子68.8块，给你看一眼。哎呀，没开进来。什么？怎么了？天本上这么价，东北菜3个人199。我们现在人在哈尔滨，我准备考虑转型做一个东北美食博主吧。东北的吃的太适合我了。今天咱们来一个不知名的本地人比较喜欢吃的，说开了10几年的一个东北菜馆，就这个知音酒楼，在网站上显示是10几年，实际上开了30年了。走。3位，始创于1993，和你差不多。嘿，比我还大呢。来点菜，来一个虎皮肘子，农家凉菜，来个黄金钩吧，6双段，擦擦口水啊，太漂亮了，最起码给我2斤多。一个大肘子68.8块，给你看一眼啊，来，哎，给我开一个呗。哎，来，不好意思，研究人啊。这行啊，它是多少钱？68块8。啊，68.8，北京这个差不多128，还没这个大。北京挣钱，东北话。来吧，脱骨啊，看看，哎，烂乎啊，你们尝一下啊，来看一看啊，没让你们吃啊，烂乎，香料的味道，酱香的味道，入嘴，哎呦嚯，好吃，不肥腻，看这个皮，炸完了卤完了再蒸，肘子的肥腻感就没有了。肉特别的香，我们能吃出这个肘子是个新鲜的肘子，因为只要冷冻过的肉，吃它这边上这块肉，它都会有一点腥味或者异味。它这个肘子的话就一点都没有。家常凉菜来了，22.8块一盆，你不能用一份来形容它，而是用一盆来形容它。里边啊，干豆腐、粉丝、黄瓜、胡萝卜，酸甜，然后加点捞汁儿，解腻。没开进来。什么？怎么了？不让看，这不让拍。就是不能拍是吧？啊，不让拍就不拍了。老板说啊，要跟他提前沟通一下才能拍，提前沟通一下，那我们没法拍，那不是等于说就是我给您做广告了吗？咱们本来就不接这些探店广告，我们以这种形式探店，就是不想让人准备看一下他真实的水平。人家说现在不允许我们在这儿拍了，咱也能理解，没事儿。来打包，咱外面吃去，好吧？来啊，还有2菜没吃完，马路边咱再吃一下。2个吃过的咱就不说了啊，这2个菜很好吃，咱们再接着这个溜双段，50块8毛，溜肉段是那个菜，溜双段，一个是肉段，一个是虾仁，果腹，炸完以后呢，一个咸鲜的底口。我说溜双段的话下饭，瘦肉，挺好吃。哎，这个黄金钩啊，30多块钱，就是豆角炖土豆。这个豆角比较特殊，是黄金钩，但是这个不是黄金钩。黄金钩比较圆一点，比较饱满，很嫩。它这个就是扁豆了，扁豆是扁豆，黄金钩是黄金钩啊。黄金钩会比扁豆贵。这里有黄金钩，这里头有2种，这扁豆，这黄金钩，很大很饱满，吃起来就面下饭。这土豆面。实在受不了！哎呀，虽然中间有点小波折，但是咱们有一说一，有2说2，他们家的菜绝对是很好吃，能开这么多年，那肯定是在附近的那些老百姓的心目当中一定是非常好吃的。2荤1素1凉菜，而且2个荤还是大横菜。按北方人来说的话，4个人人均50块钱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又能吃得好，又能吃得饱。所以这家店啊，大家要是说有机会的话，可以来尝一下。喜欢今天这条视频的，点赞支持一下。